香港首富李嘉诚的细仔小小超李泽楷，感情生活一向都低调，自2021年突然传出和2015年港姐季军郭嘉文分手之后，感情状况一直成谜。近日有网民就在新加坡偶遇李泽楷，李泽楷打扮轻便，没戴眼镜，很轻松地和一个神秘女人喝咖啡，而那位神秘女人就一头长发，只是望到背影，同样都是打扮得很随意，而当时李泽楷身边并没有保镖随行。